二季有名字来拼场咯，咱来读读小台语，斗阵小台语。孙翠红老师，西公来啊，西公哎，我嚟知啊。哦，有够水，有够水，大好，大好。碰过，你老看唔系真系必死。欢迎后局选手碰过。你看你怎样变瘦了哒？哎，刚刚你要去放一波来借看卖咯。早囡仔就是徛在舞台端这跟螺丝栓啦，哈，这款囡仔就是安尼啦，吼。想当这时哦，恁做嘛就莫怀胎10个月哦，不如生一个鸡卵清清煮煮食食，恁爸囡仔嘛免这气咯。老师，你个饲唔着去啊？老师，你饲唔着去啊？你那个胃头到尾拢饲唔着去。这是差吗？我安尼这个是自卑为怀。读读小台语，第二季是愈来愈趣味，爱记得收看哦。